那儿子我们奶奶屋头去，然后没买什么东西，拿了一瓶那个白葡萄酒给他们尝尝味道，主要是去蹭饭。奶奶，奶奶，在做什么？你在弄猪肉干呐？今晚上吃猪肉干吗？你家的，你婆婆家的。我今晚上来吃猪肉干嘛？啊？今晚上吃猪肉干嘛？我都不饿，扛不起啊。哦。买菜呀。那个烧不得行了，弄好。要不得。哎呀，那那个你们刚才几根了哦？扯个龙头的是吧？下面来吃。你给拿面来下，看嘛，你看嘛。我给拿面来下去吃。那个是不是我们三初一天吃的？初一天吃的，我准备的嘛。而且早早煮起啊。煮起，煮满大体一个。每年是我奶奶买好多个脚干，今年是买的。哪个是个？这是初一天。抓钱。因为那个说的是抓钱招，抓钱招，我们去了抓钱。哎，老家。在哪边？那么？我有几个猪肝了？你管得嘛？那猪肝好多嘛？那叫春卷。好，够了。你今天已经查过了。晓得，晓得。怎么来了？不得来我。不得，不得。走。哦不吃，我牙齿吃啊，牙齿那个吗？吃啊，今晚都宵夜都晓得。我吃的稀得慌哦。那个药甜不甜？药酸不酸的？嗯，这我不吃啊，酸起也不安逸。嗯。牙齿。那你也不说一下？你们办好了中午吃饭晚上，现在？好了中午吃饭，两小时了。晚上了，现在？晚上5点钟都宵夜。中午吃的早。那不早晚10点了嘛？5点哈，10点多，5点钟了。那那合适啊，我们。嗯。对，我来的是10点。你来的是10点。我开到太晚了。我开到点儿来的了嘛。你还那个的？开到饭点儿来的。现在是北京时间17:00。哎，好香啊！那个啥，你吃香。人气是福啊，这福啊，对啊，福气啊。哎，他这是他还叫啥？嗯。欢迎，但你还交几块钱哈？嗯。嘿嘿。嗯，看吧。好吃。好吃啊。你不一样。来。上午没有什么，安逸上了，上，慢慢慢慢喝哈，有渣渣，要得，啥样嘛？啊，你们吃啊？甜的，啥样嘛？好不好吃现在？这是韭菜哦，嗯。哎，你晓得呀？你吃是韭菜？不吃啊，俺是那不吃了。我就是，哈哈哈哈。你要多多去找钱，你慢慢。嗯，好的。啊，好。好吃。嗯，牛腩好香啊。但你原来你放的。对呀。我前天好久结婚，两个蛮好吃的。好了。
我给你找钱，找钱。找个钱六万。啊。五天，白哥说的六天八的钱找五万。哦。你说个一遍都够了，还说两遍多找钱了。哎，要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都可以了。平平安安的。哦。找钱那个是数一只啊。嗯。